谢谢。下午1点钟一样，准时要由北门车站要继续开车开往嘉义火车站哈。那沿途我们会绕行我们嘉义车库园区。好，麻烦在月台上各位贵宾、各位旅客哈，我们依序准备进站哈。我们小火车即将开车哈，小火车即将开车。要吗？没有。高铁是塑胶的。你自己背着，你要叫人家怎么样？贵宾啊，搭乘快来嘉义。我们这班车啊，开的是跟一般的路线不大一样哦。现在我们要从北门车站啊，开到嘉义火车站。
过车路连接各位也可以在车路连接下车参观我们的车路连接跟东阳巨大的自来佛。前面我们即将要经过的是我们嘉义的纵贯线就是忠孝东路。两边有很多人在欢迎你们跟他们挥挥手他们都在羡慕你们因为我们今天开的是蒸汽火车这个蒸汽火车100多年的，很少出来，你看很多人照相机对着你们，来挥挥手给那这个忠孝东路的右边就是我们从北部左手边是东市场，东市场有很多美食各位如果有机会可以到东市场去走走看。我们现在火车要往左转左边这个不是我们前来走的路线就是因为我们会来嘉义给大家一个隐藏版我们本来是走左边，今天就走左边。你们坐在最后一个车厢可以看到这个车厢现在这里稍微有一点点的转弯第一车厢也可以看到我们后面的车厢。我们现在经过这里有一个车库这里面有以前是修理工厂现在也是在修理工厂我们所有的客车、货车都是在这边修理。这边也有放一些从这个地方带回来的，你看虽然是旧的但是它也即将要整修，修完之后就会加入我们它的营运。你们看现在还有几部放在这里面这个是准备要修理的我们的火车平常没有开这边都是开右手边那一条路你们有没有看到一台32号的？有没有看到里面它也是需要整修的。右手边有一台32号的，现在放在车子里面那我们现在是带大家这几号25号对不对出来的时候看到红色的第一台是中兴号的中兴号这个车子因为以前到阿里山比较小了后来为了开放观光要去观光，所以用的这一台中兴号从嘉义到阿里山不用3个小时大概2个小时15分钟。然后再过来有看到2台这个是我们第一代的柴油车有2辆。我们现在我说的这个是蒸汽火车后来改成柴油的柴油现在已经到第8代了。后来你们看右手边还有一个红色的车厢塑造的，这个是贵宾车厢最后这个墨绿色的这个是从罗东来的车子。那有没有看到28号还有13号的13号是18吨的，28吨的是28吨，不过是包括28吨算到13吨是这样算的我们现在车子即将要进入这个调度室调度室就是我们每天的车子要出去要回来都在这边整理准备你们右手边看到有一组，有没有看到右手边那是做什么用的？小朋友你们相信那个是火车回来要洗澡的地方右手边大家看一下那平常的游客是不能进来这里因为这边是有管制的。那你们今天每天可以看到火车洗澡的地方，火车每天回来的时候就在这边做整理。等一下我们有没有看过火车热内路火车我们等一下火车要表演，发给大家看。那个小朋友要注意车厢跟车厢之间不可以走动车厢跟车厢不可以走动。然后那个手跟手不要跟出去窗外。我们现在火车要用倒退的方式到我们的医院那你们看右手边这边有很多阿里山号的也有光复号的。小朋友坐这个车都很高兴没有坐过我们这个车厢有点贵那我们这个车厢一共有8个车厢放在嘉义有4个，阿里山有4个这个都比较特殊的才会出来这一次是因为我们有创意感来
现在看到28号，有没有看到呢？28号这里有一个转车台哈，转车台手动的，这个上面放了一个高头车哦，6111就是61年做的了哈，它有摆了一台车子在上面给大家看啊。这是园区里面呢放了多百年的火车啊，所以你们如果回来的时候啊，要在这边下车，可以啊，可以到车库园区跟对面的四台所去参观。你们看一下啊，现在外面的人比你们坐车的人还要多啊，都是目这个是骑火车来的啊，也有很多铁道。等一下我们这个临时车站哦。你没有下车，不要要下车的人哦，请你留在车上，不要下去啊。如果有要留在车上的人，要下车的人再下车啊。好多小朋友，好多小朋友在那边。好，要下车的人也要注意那个天气啊。有上车没有啊？好多小朋友。前面还有一些位置啊，可以说一下。快来救救我！快来救救！好，我们火车啊将要从车库园区开到嘉义车站啊。那请各位贵宾看一下我们的右手边的车子啊。我们这个车库园区有放100年来留下来的，以前开过啊，还有现在使用中的。我们现在火车在斗退路啊，有没有看到？哦，小朋友旁边那个红色的嘛，那个是我们车厢改造的厕所啊。那我们的对面哦是东洋西大的哦4台所，我们现在也有创意展啊。如果各位这边你们刚刚是从这边上来的嘛哦，有去参观过了吗？好，我们刚刚车子哦从那个调度处到这边来。那我们现在要从车库园区到嘉义车站。各位对面还有小朋友看一下右手边，右手边有一台 BL416，有没有看到？这台车是我们最近改装的叫做强烈号这个以后今年3月会正式引进这是比较高级的了。它旁边这个是德国式的明年3月可以怎么样？我们现在还有7到第8代了，目前在开的差不多是8代。高铁的是多少？有没有知道？高铁有几个位置？高铁有5个位置啊，台铁有5个位置。那我们刚刚看到3个位置啊，比如说现在往上
采取的不一样，哪里不一样？虽然花了钱加一起吧，作为大家300块水这个更贵。告诉你，这个你还点上那个火车的，这台火车你要多少钱啊？我们只有修320万，那个才2万。这个车厢哦，100万，上面应该是6万，看能看一下。所以差不多大概100万，而且做了2400万的结果之后，3000多万的车。然后第二个特色就是你没有发现火车开在哪里？长安来的嘛，降落时间啊。我们这里有很多看到火车的那个爸爸妈妈在或者是打开门就看到我们好像比较少或者经过，这个也特殊嘛哦。各位长官贵宾，你们从哪里来？我从嘉义啊，哪里家家这里就到这了哈。那你从哪里啊？我们这个火车啊，火车头平常也很少出来了哈。今年是为了热地产在嘉义我们246才有开246才有开这个蒸汽火车。它一般市场没有开，什么时候开？是有贵宾来。贵宾不是国内的贵宾外国的，像英国、印度，跟我们一些那个地区里面。好，现在我们火车经过这个交流道，在上面有一个天桥，对不对？进来的时候，我们就会看到台铁的铁路就在我们的右手边所以等一下大家在火车站下车的时候要留意一下因为我们这个月台跟台铁的月台是共用的大家下车的时候不要看右边那有一条线。那我们嘉义这个火车站现在的这一栋是1933年盖的，嘉义市政府把它建制定。你们看到住嘉义应该知道了嘉义现在高铁要高架化，所以说现在在开的。那全部都开完，但是我们今年这条线是不会开了因为我们100多年的这台车想不会开，也是在这里的。你们到的是终点站，哪里的？高铁的那个高架是在右边这个是最常见的一条，所以它没有开上。所以以后这个铁轨其实你要开了，就以后可能都会开掉。那最远的地方以前是台场的它有些是讲说那条铁路不够，但是也是不够在一起的。那些有的台铁常见的台铁的它是有那条它没有像那个高铁跟那个连在一起。好，我们这个。我们这个嘉义火车站出去这个设计展还有2个地方就是文创园区跟美术馆大家可以看一下美术馆一下你记得右手边就是文创园区那个还有旁边的美术馆。好，我们到了嘉义火车站麻烦各位这边下车，谢谢各位的搭乘。